安全了，多谢先生相救。先生，你当真厉害，他们眼看要发现我们了，您这一出手，他们立刻不行了。他这医生的名号，可不是白叫的。请问先生，您这院子里的花香，当真有毒吗？ 宗月，医术虽然高明，但性格非常怪诞，从来不帮女子裹伤。今天要不是我，你这条手臂就废了。胡说八道，我疗伤从不失手。非礼勿听的道理你不懂啊？谎言这么快就被揭穿了？就算被揭穿。 我也要你记得我这份恩情。记得记得，我会报恩的。哼。你为什么救我？因为破九霄。你知道破九霄？它是五洲所有能人术士心之向我的最高功法。 你也想得到破九霄？别自视过高了。破九霄虽然神奇，与我却无用。虽然如此，也不能让燕烈得逞啊。为什么？因为燕烈与其阵沆瀣一气。正所谓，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。你既然是燕烈想要除掉的对象，那便是我要救的人。 什么歪理邪说，勉强相信你吧。我知道，你救了我，这恩我一定会报的。虽然我现在没什么用，但是你记住了，你总有用得到我的一天。干嘛？ 再帮我个忙！刚刚帮你疗伤的时候，我已经把内力传给你了，但是只能用两个时辰。你若要用，得抓紧了。你怎么知道我？若不是急着恢复内力，你的伤口岂会那么容易裂开？若不是急着要报仇，你又为何如此？但是，我还是得提醒你一句：裴院背后的家族势力非凡，你当真要那么做？ 我才不管他背后的家族是谁呢！我决定做的事情，绝对不会后悔。说得好，明日，玄元溪流将会涨水，正是顺流而下离开玄元山的最好时机。我都已经安排妥当，你若赶得及，我们便一同离开玄元山。你若失手， 那就只有自求多福了。你放心，我一定赶得上。快两个时辰了，你内力尽失，再不止血，伤口便要溃了。
不行，这伤口不碍事。该疗的事都疗了吗？快追！他们追上来了，撑得住吗？ 冻成那样了，过来烤个火。过来。别看我现在身子虚弱，可我打你的力气还是有的。我警告你啊，别乘人之危。乘人之危？ 我怎么觉得像情投意合？你没有趁着在水里的时候对我做一些奇怪的事情吧？你说说，什么是奇怪的事啊？哎。 好笑人来了！哎，你干什么？你放开我！这算是奇怪的事吗？谢谢。哎，还真有人来了。谁还会信你啊？ 表姐，表姐，小七，小七，小七，表姐，这些日子你帮过我的，我会记在心里，他日有机会，我会报答你的。你不用担心，就算你忘了，我也会找你要。 你从这里出去，会遇到你从没遇过的新奇和危险，这大概就是你要的自由吧。但我得提醒你一句，这自由从来都不容易，也不轻松，你的路不好走。天底下，从来没有哪条路是好走的。狮子，你多保重。你也保重。 世子想得真周到，不仅给我们备了马，还留了这么多银两。记住了，受人恩惠，他一定要相报。